红太嘛要甲恁带来。哦，看有输入的消。嗨嗨。好，我们等一下金洞爷。好了，对啊。好漂亮。好漂亮是吧？然后都搞东北大陆的多高多少路？对呀。口汉都搞你记录多高多？好了，我叫他停车了。所以才北海道玩哈，我不骗你。恁听过的讲绝对无唔对。你把最后的那件钱不多，好。哦，这冬天的时候哈，皇帝来一摆，搁刷落，10月中以后来一摆，规山拢红的。起码是规山拢青的，哎，百花盛开，哦，所以，所以吼，这个时阵7月来看花田，10月来看猫咪景，8月来看雪景，你甲看，咱就这么一个北海道，那论真讲要佚佗，佫会使佚佗3转，暗时大部分拢温泉，哦，拢水温泉享受嘛无歹，哦。因为放在都。大概就是筹备一件事嘛，最近我电视讲过。啥？李怀民。哦。有。无因为有时我即讲有啥几周年，要创啥物？要创啥物啊？哦。跳开电视做啥？做节目，我看袂晓。安尼就对啊，看袂晓就对啊。华人看袂晓诶，都比较那个深奥一点。偏偏某一关难啊，咱若看会晓，伊就免搬。
半天高。来，小朋友，你要遮住它啦。要把它送回海里面。好吧，那我们再走回去吧。把它送到一个小水塘里面就可以了。好了，回来了。小朋友跟他说再见，回来了。
这个看不太清楚，这没有看不清楚，用那种再看的。
诸位。好，我们贵宾啊，讲话到此为止。现在，我们请贵宾啊可以离开。我们请这个千禧年的这个解说，由我们的证券交易所林副理来解说，请大家详细的来听我们林副理的这个对千禧年的处理方式。谢谢各位。姚理事长、各位长官、各位证券从业先进各位小朋友，大家好。今天非常荣幸能够有机会来参加这个我们证券公会举办的第一场有关这个金手相连迎接千禧年的烤肉活动，而且这个烤肉活动办得非常成功也非常的热烈。那因为我们这个题目是千禧年所以我们是跟各位报告一下也很荣幸有这个机会跟各位一起来报告这个有关千禧年的事情。这个千禧年的事情，我想可能各位都很了解就是西元2000